车内被清洗过多次，但后备箱最底层的毛毡垫这些年一直保存得非常完好。我在上面检出了丁有才的 DNA。另外，手机壳上检出了一名未知女性的 DNA 样本。那不属于死者，就属于凶手的。这组 DNA 属于一名未知女性。你这是重操旧业呀，还是一直没断过呀？不是，我这是，哎呀，我这么跟你说吧，我呢真就是开了个旅行社，组个团儿，出境啊到那边玩几天，出去的时间呢都由那边的地接管，地接安排他们干什么，我也不知道。那些受害者好像不是这么说的呀。哎，你别听他们瞎掰啊！什么受害者呀？这都是成年人了。这个白纸黑字的合同啊，那是写的清清楚楚的。那你收钱怎么回事啊？大头呢都给那边地接了，我就收个团费，至多就有那么一点差价。哎，你们不知道啊，有的同行那真叫不地道，缺了大德了。你说没钱吧，他说不要紧，他让人家到他们关系户开的那个钱庄去借那个高利贷。哎，你看我跟他们比啊，我真是良心企业啊。而且我的所有流程、我的手续全都是合法的。那你为什么着急飞西南啊？哎呦，还不是那帮人天天阴魂不散吗？行了，说点正经的吧。于玫瑰的情况你清楚吧？哦，你说丁有才那个小媳妇啊？我不是说了吗？我得回去查查资料。哎，我怎么听说他跟你挺熟的呀？啊，他的一些活动聚会可都去你那儿啊？我可警告你，多次跟我们这儿撒谎啊！我们现在开始怀疑你与这个丁有才的死有关。哎，不，跟我没关系，真没关系。是不是丁宇那小子说的呀？哎呦，这个臭小子怎么能血口喷人呢？我都没把他妈他后妈和他那点丑事拿出来说呢。丁宇和于玫瑰，有一次啊，他们借我办公室聚会，我正好临时有事回去拿点东西，就看见这两人在车里。哎呦，虽说没领证，那也是儿子和后妈呀！你说这都是什么人呢？所以是你告诉丁有才？不，这倒没有，这是人家家务事嘛，我也不想瞎掺和。不过呢，我估计丁有才他知道了，哎，要不然怎么老打于玫瑰呢？那要按你这么说，丁有才经常对于玫瑰实行暴力。哎呀，按说啊，这个死人的坏话，我也不能说的。不过这个丁有才呢，有时候下手啊，确实挺重的，怀了孕也打。于玫瑰怀过孕啊？什么时候的事？一个4、5年前吧。那孩子呢？听说流产了，丁有才打的。你这不知道挺多的吗？那你说你跟他不熟？于玫瑰现在人在什么地方？我不知道。你啊，最好想清楚再说。我真不知道，我这不是也正要去找他吗？哎呀，这个外国媳妇结了婚就跑的确实有，但是现在这么多也不正常啊，所以啊，我得找他问问。我买机票就是为了去找他。那你和他一起做这个跨国婚姻的买卖？是出境旅游。孩子的母亲叫于玫瑰。
你给孩子上户口的时候是需要出生证的，出生证上孩子的生母是阮世红，他的护照号和于玫瑰一模一样。我就有点奇怪啊，你爸怎么给他起个名字叫于玫瑰啊？还跟你妈同姓？名字是我起的，我爸不太高兴，但也没反对。那你们什么时候开始的呀？他头一个孩子流产以后，那孩子是丁有才的，对吧？一开始我叫他阿姨，他不让，说我把他叫老了，让我叫他姐。我那会儿确实是想把她当成后妈来着，可是她太年轻了，我也太年轻了，就冲动了，是吧？本来我们只是相互有些好感，有时候多说几句话，我爸就会发火，他不敢冲我来，就会拿他出气。试试看。你快看好不好吃？他又打你了？你没有尝试过保护他吗？我当然尝试过，但只要我一解释或者维护他，我爸就会在我不在的时候变本加厉，所以我干脆找了很多兼职，尽量不跟他单独相处。我爸总是疑神疑鬼的，他始终不相信这个孩子是他的，结果就……那之后，我们就在一起了。他想让我带他走，可是我……丁有才发现了吗？说实话，我也不知道，至少他没有在我面前提起过。可能玫瑰也对我有些失望吧。那段时间，他和我爸的关系缓和了不少，可谁知道没过多久，我爸就出事了。在事发后，于玫瑰有什么异常举动？我也不知道。我发现我爸以后给他打过电话，没打通。那你第一时间没有报警，你怀疑凶手就是于玫瑰，对吧？我实话告诉你，我们已经掌握了大量的证据了。你要再这么遮遮掩掩的，只能增加你的罪责，知道吗？我爸没吃完的那顿饭，饭盒是从家里拿过去的。那道菜是他们家乡的味道，其他人做不出来。我收拾完那些，回到家，他的行李就不见了，电话也关机了。我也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我想着，走了就走了吧。没想到有一天，他又回来了。丁远，外面有人找你啊！找我？对。玫瑰姐，生完那个孩子后没几天，他又走了，我也没去找。我想这次他应该不会再回来了。你没有问过他关于你爸的事吗？那这几年你们没有联系？没有。你一个人
带一个孩子可真不容易。没想着再找一个？再找一个？是这样的，我那时候年纪小，没能保护得了我妈。长大了，我也没能保护得了她。而我爸，我也对不起我爸。我不是个什么靠得住的人，就别祸害人家了。来，聊什么呢？听你们俩这个。嗨，哎，你们吃我们女人聊的，你们就别打听了。我去收拾厨房，快吃吧。来，吃吧。婶儿怎么回事？感觉这么开心啊？瞎乐呵呗，哪有什么呀？哎，问你们个事儿啊。有没有发现小天天最近神神秘秘的？出任务呗。啥任务？你想知道？失眠。啥？都玩神秘是吧？行。我们认为呢，这次包黑叫你们去华山呢，目的有2点：一是试探阿火这伙人呢是否确实有将货物能够安全地带进湾南云溪的能力；二是试探你那个伪造身份，包黑动心了。最近一直有人在打探你的背景，相关人员我们已经在陆续掌握了。这次的任务十分艰巨。你遇到难以想象的困难会很多，你一定要谨小慎微，必要时可以终止任务。小叶，安全第一。明白。别给你车弄湿了。没事儿。他们仨呢？不是早都跟你说了吗？今天就咱俩。怎么走？按导航走吧，先往华山市开，快到了我再告诉你。这报黑非得让他俩单独去华山，没好事。疯子，一会儿吃完了，跟我上华山溜达一趟。那就摆明了告诉报黑，咱们不信任他，后面的事儿就没法做了。青姐的意思啊，报黑这把主要是想试试叶谦的斤两。既然他对叶谦感兴趣，那应该不至于遇到什么危险吧，是吧？出不了大事，正好啊，趁现在盯梢的不在，抓紧时间办咱们的，啊。走。我刚想去找你。DNA 检测结果出来了，发现未知女性与丁宇抚养的那个孩子存在母子血缘关系。
也就是说，案发当晚那短信和电话都是于玫瑰经手操作的。手机和鱼案件上都有他的血迹，目前他的嫌疑最大。龙队，但是，按您说的，让方启航和于玫瑰联系。于玫瑰现在的飞机飞云溪2个小时之后落地。哦，哎，你跟他说。您自己看吧。哦，走，走了，张姐。 冷队，请注意，于玫瑰现在正从2号门出去。收到，收到。毕竟这几年我们成熟了一点，再回望旧时光时有些许的甜。如果时间倒流，那往事可回头，尽全力不放手。你说曾经的时刻灼伤了你我，尽管故事没结果，诺言被打破，那所谓的快乐趁痛苦没着落，曾经对与错都会渐渐剥落。我好想知道后来哪里是你的落点，怎多了想说的话竟然会无言。这个世界太大，可思念不怕远，对流星许个愿要灵验。也许我心里还是放不下，时间它从不曾为爱留下。你单独和我出来，你那位没讲。你在乎吗？你呢？我谁也不在乎。酒加满，谢谢。好嘞。走吧。
汗水替代泪水的重量，用伤口遮住枪口的声响，没有天生不屈的倔强，只因总有人敢在前方挡下风浪。当每一次不平凡变得习以为常，只为将肩上徽章擦亮，就像黑夜中暗涌的光，汇聚成你的模样。抬头望，夺目的荣光，像希望伸出了臂膀，披着光，置身也勇往，穿越过命运的战场。龙队，我刚和物业打听了一下，物业认出于玫瑰就是那栋楼1单元202的租户，已经在这里租好几年了。而且据物业反映，那套房子应该住了不少人，总能看到新的面孔进进出出，都是比较年轻的女性。通知辖区，让他们派几个女同志来啊，可能会涉及到外国人。好，跟他们通个信儿。好，明白。我不是说过了？你来自哪里？你什么时候过来的？不记得了。于玫瑰以婚姻为诱饵骗取钱财，在我们国家可是犯罪行为，你知道吗？这怎么能叫做骗呢？我这些姐妹们可是按照法律要求，一入境就办理了合法的婚姻登记。法律规定婚姻自由，要保护妇女权益。再说了，感情这种事情本来就是你情我愿的，现在女孩不愿意想走，你们政府应该保护才对。那离婚不应该去婚姻登记机关办理吗？要是能那么好聚好散，干嘛费那么大的劲？毕竟人呢是我介绍来的，我怎么都得负个责。但凡遇到那些爱动手的，日子过不下去了，我得给他们找个退路，兜个底儿。那这应该是你的经验教训吧？丁有才找到了，还记得他吗？那辆出租车也找到了，这丁宇当年还清洗了这辆车，有些证据靠洗是洗不掉的。不想知道丁一宇说了什么吗？不管丁宇怎么说，人不是我杀的。那天是我们几个同乡姐妹聚会的日子，中途收到了丁有才给我打电话，让我去找他。电话里感觉他好像是喝多了，情绪挺激动的。我不想去，但我知道，要是回头把他给惹火了，动起手来吃亏受罪的还是我，我就去了。
等我到了那个地方，照片我一直没有删，就是想着哪天能够用得上。为什么不报警啊？我怕警察怀疑我，主要我的签证还没有那么合规，那时候我还不想回去。所以你找了丁宇？丁宇也怀疑我，但他不会报警。我知道，我用丁有才的手机给他打了个电话。后来，我去投奔了这里其他的姐妹。那这个照片，之前见过这个人吗？那天晚上，光线太暗了，而且我太紧张，没有看清。就凭一张照片，并不能排除你的嫌疑，加上你有杀死丁有才的动机，真不是我。方启航，为什么？方启航应该是他。丁有才买我的时候花了10万，但是我的彩礼、手续费、过路费加起来不会超过5万，剩下那5万是方启航给赚走了。方启航，你个骗子！奶奶那边只值5万，你收老子10万，别让老子找到你，找到你老子就弄死你！走，找他身上去，走！你见过那把刀吗？丁有才没少用那东西吓唬我，有时候心情不好了，还会用它威胁我。只有丁宇在的时候，他不敢。你碰过丁有才的尸体吗？丁有才怕我跑了，随时会把我的护照、居留证放在他身上。那天晚上，我去拿的时候，因为害怕，还被他拉链把手给划破了。DNA 检测结果出来了。发现未知女性与丁宇抚养的那个孩子存在母子血缘关系，也就是说，案发当晚那短信和电话都是于玫瑰经手操作的。手机和鱼案件上都有她的血迹，目前她的嫌疑最大。
饿吗？要不要吃点东西啊？但他这里只有方便面，还是说我们把车往前开一点，等到了城里再说？方便就行。行。哎，加烤肠。好。老板，1根烤肠，2桶方便面，多少钱？18块。老板，我想唱一首歌。好，点什么？你喜欢什么？毕竟这几年我们成熟了一点，再回望旧时光时有些许的甜。如果时间倒流，那往事可回头，尽全力不放手。你说曾经的时刻灼伤了你我，尽管故事没结果，诺言被打破。我想跟你上同一所大学。我也这么想的。你说什么？没听见，再说一遍。没听见就算了。哎，我听见了。你说你也想对不对？乱说。说了。没说。都听见了。我没说。哎，你听错了，我没说。那会儿你上哪儿去了？到处都找不到你。我一直想去找你，但我爸不让我出门。没诚意，不让你出门，你不会自己想办法呀？再说了，不是还有手机呢吗？手机也被你妈没收了。是啊，不过我还是想办法溜出来了，就在你们搬家那天。你是出于愧疚才当警察的吗？你觉得你有愧于我，想帮我，想保护我，是吗？算了，事情都过去那么久了，我都已经放下了，你也放下吧。现在呢，咱们就各取所需。
合作愉快。合作愉快。照片我给处理清晰了，于玫瑰怀疑的有些道理。仔细看这个人的身高体型，与方强确实很相似，尤其是他挽袖子这个细节，连高度都和方强差不多。龙队，跟通讯公司核实了一下，于玫瑰在案发时段确实接到丁有才的电话，于玫瑰当时和同乡聚会的说法也得到了证实。另外，丁有才被方强坑那5万块钱的事儿也都是真的。方强呢，当时有一个合伙人，据他所说，方强一开始就是杀手，最早的一批客户呢也都是熟人，让他坑的不止丁有才一个，而且丁有才曾多次去过他们的办公室，威胁过要告方强诈骗。死者手机壳与案件上均检出了于玫瑰的血迹，一开始我以为是他持手刺杀人时割破的，但他却说是拉链找证件时划破的，这个关键细节他并未刻意隐瞒。而且徒手刺穿颅骨，这需要很大的力气，以于玫瑰的体力似乎很难办得到。那要这么说，丁宇、于玫瑰、方启航都有嫌疑，但以我们目前掌握的证据，不能锁定也不能排除啊。我有个办法。雨停了。彩虹，1号，手刺，配合一下，做个实验啊。右后脑，使劲扎。可以了吗？可以了。2号，配合一下，做个实验。右后脑，使劲扎。3号，配合一下，做个实验。警官，没这个必要吧？真不是我，这太晦气了。右后脑啊，使劲扎。
不是，你看，我真不太会用这个玩意儿。清者自清吧，有点心虚。嗯。你卷尺。汗水替代泪水的重量，用伤口遮住枪口的声响，没有天生不屈的倔强，只因总有人赶在前方挡下风浪。当每一次不平凡变得习以为常，只为将肩上徽章擦亮，就像黑夜中暗涌的光，汇聚成你的模样。抬头望，多么的荣光，像希望伸出了臂膀，披着光，前世也有望，穿越过命运的战场。